大家好，我是圈哥。今天圈哥呢分享一下糖丝柱的制作方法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艾素糖，大家辨别艾素糖的真与假也是非常简单的。它跟普通的这个绵白糖跟砂糖是不一样的，它制成大小不均匀的这个圆形颗粒状。其实吧，熬这艾素糖是非常简单的，只要记住一点就可以了：不能加水，不能加油啊，我们要干熬，火一定要小火啊，小火慢慢熬，别着急。艾素糖熬制的时候吧，会慢慢的结成块状，这时候呢我们不要慌啊，再继续熬，继续小火熬，直到把艾素糖呢全部熬化啊，成透明状啊，像这种状态。然后呢我们呢先静止放它一会儿，待艾素糖啊稍微冷却一会儿，我们看看现在的状态啊，就用勺子简单快点白糖一拉，能成丝状啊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呢姿势要帅，动作要快，就给它甩成糖丝。这时候大家一定要快点啊，手法要快点，要不等艾素糖凉了，拉完那糖丝吧非常的硬，非常的脆，一转吧它就折了。所以说这时候大家伙一定要快点甩。熬糖丝柱吧有两种方法，一种吧就是像川哥这种啊，就是用这艾素糖去熬，还有一种呢就是用绵白糖或者是砂糖。用绵白糖跟砂糖去熬吧，就是把白糖熬制成巴丝的状态，就刚过香油式的时候，我们边锅里火，带白糖也是静止一会儿，带白糖稍稍冷却的时候我们再拉成丝。但是那种丝吧有点颜色偏那个香油色的那个颜色，你感觉艾素糖吧熬完的糖丝是洁白的啊，是非常白的，而且吧看着吧感官更漂亮。用艾素糖熬吧还有一种好处，就是说什么呢，它承载的时间能长一些，就是说不易融化，比那个绵白糖跟砂糖承载时间更长一些，而且吧颜色看着也更漂亮，是吗？春哥今天用这个艾素糖的量能甩5-6个糖丝柱，像大家伙常用的那种糖碗啊，也是用这个艾素糖去熬的，直到把艾素糖甩成千丝万缕状啊，我们呢给它卷成那个糖柱，可以搭配点小那个糯米蝴蝶的，或者是说小绿叶的，哎，造型看着更好看一些，更美观一些。好了，今天这个糖丝柱的熬制方法跟甩丝技巧，哎，春哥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呢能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春哥也希望大家伙呢，如果喜欢，别忘了呢帮春哥转发、点赞、加关注。春哥感谢大家的支持啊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